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马面说 online。 这回的双打还可以怎么练的单元呢，是以16分音符400音的轻中音来作为节奏的应用。因为每个人在学习轻中音的过程不同，所以在这篇的表现上也可能因此而有所差异。说说我个人，我不会用音量的大小去决定轻或是重，而是以敲击物件的音色去决定。比方说在演奏 Ride 时，我还是会让它的轻音保持一个分量，它不会是细小到要很安静很专心的感受才能听得到，反而是在大鼓连击时都能够被大鼓音的盖过去，且敲击的音色富有存在感，这会比较符合我想要的表现的轻音。而重音呢，不会是大力的蛮干，让声音轰炸到 Ride 像 Crash 一样，贝尔的声音会像是庙里的撞钟一般。在演奏时呢，特别注意轻音的动作要维持好，不要被大鼓动作给拉走了。所以绝对绝对要对自己要演奏什么样的音色要有个决定，绝不要单凭手感去做轻重。在点那么多的情况下，如果音色的搭配没有做好，很容易变成演奏的节奏听起来像是一团什么拉高喷出来，听起来非常不舒服。好，以上接着进入正题了。这边的概念呢，是以轻音分别维持在 Ride 与小鼓，然后再用 Ride Bell 或者小鼓去表现重音的位置，用这个方式来演奏谱上的句子。今天的影片呢，就分享到这边。如果你喜欢的影片呢，请点个赞，并且将影片分享出去。马面说 online， 下回见，拜拜。